这台从200公里外的云浮开过来的路虎揽胜减震坏了，起因是前几天下雨去接孩子时暴雨行驶，第二天在车库发现车身歪了，打电话询问 4S 过后才知道是减震坏了。售后说要换2条全新的减震，价格9万。车主打电话报保险，保险不予赔付，车主自行处理。正当车主想咬牙去 4S 时，网络大数据分析到车主的一个状况，推送了我们的视频。车主联系到我们后，得知我们这里是专业维修减震的，价格不高，还是以原厂的方式进行维修，且经验足够多，所以效率很快。于是今天就开了过来维修。维修师傅每一个细节都不放过，扣押完再仔细检查一遍，之后再组装起来测试，很快就修复完了。你们觉得这样的维修收多少？